廖国栋委员，廖国栋委员不在场，本案暂不予处理，请陈碧涵委员发言。主席、各位同仁，本院委员陈碧涵、吕玉玲、陈学胜、吴怡珍等20人提案，有鉴于客家人过去因各种不可避免之因素，长期迁徙移动，为了适应异乡的环境，但思竭虑以求融入主流社会，而难有余力对自我文化进行系统性的记录与保存，加上现今许多客家文化耆老逐渐凋零，为使客家珍贵的历史记忆与文化铭刻能被完整的保存下来，原此建请客家委员会对于客家文化包含文学、戏曲、音乐、舞蹈、工艺等有贡献之人士展开口述历史工作，详实地将其历史经验与感知记录下来，并有系统的整合收录编册，成为除了官方文献外另一个不同视野的珍贵文化史料，是否有当敬请公决。